手就是，其实手就分三个部分，一个是什么手指有没有？一个是什么手掌好，第三个最短就是这个手接手的这个手臂。好，你就记得这三部分，然后这个手指的长跟这个手掌是一样长。最长的那一根中指，其实跟你的手掌是一样长。嗯。好。然后你画这个就是，你画的时候要有前后关系，所以这大拇指跟食指会比较清楚，后面就是形状出来。当一开始到后来是这样画，但一开始你就稍微画仔细一点，等到要画全身的话，你就是记得后面三只手形状出来就好。好，那你就先好，第一个就是画它的动态，好，不要画之后先画动态，啊，这样你不要画太小，你不要给你那么大，然后就画那样小小的，这样，好，你就画大一点的，画六只手，六只手在同一张纸上，同一面，如果画不下就画到下一页，哦，但你不要画正反面哦，你就是这页画完画不下就画这一页。就是你不要画这一页，又画这一页，就是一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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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对，要画六只手，对，六指练习啊，先画动态，应该算先把它区分开了，好，这是手臂哈，手臂，然后手掌，好，手指，然后先确定它们一样长，数差不多了吗？那就是没问题，然后这要再短一点，手掌、手指，然后这是手臂，好，先把它等分画出来。如果你没办法画那么大，你就画的比它再小一点啊。如果你可以画那么大，你可以练习画大一点。好，接下来是动态，动态就是先画食指，好，先抓它的动态，先别急着画肉。好，食指位置在这，然后大拇指拉直线哈，你如果不会抓，你先拉直线啊，然后接下来是那个中指在这。好，画服装的话，你手可以画比较长一点，就比一般的手再长一点点，服装画就是要手要长一点，好，中指会比食指长。接下来这一只啊，然后最小的那一只，啊，它的位置会在这，先抓位置，就动态的位置。好，你看这样是不是很像树枝有没有？但是你知道哪一只是哪一只，嗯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再看对不对，动态对不对？对的话，再给它开始画肉。好，我现在是不是动态对了？我现在要直接画肉啊，肉就。